在丛林意外捡回几只小鱼苗，没想到养了几天后，它们竟然奇迹般的长出了2条小短腿。朋友们肯定会有疑问，这不是田里的蝌蚪吗？为了能知道它们的庐山真面目，女子选择把它们养大后，看看它们到底是什么品种。转眼几天过去了，它们的体型有了明显的变化，这时候它们已经发育出了4条腿，并且从游泳改变成了站立行走。或许很多朋友们已经发现，它们的外表基本跟幼时的青蛙一模一样，可是它们的外表并不是全黑色的。如果有谁能提前看出这是什么品种的青蛙，记得评论区告诉我们一声哦。就在几天后的早上，惊奇的一幕出现了，这只青蛙竟然不借助任何外力，用爪子牢牢地吸附在玻璃上面。这如果真的是青蛙的话，真的太不可思议了。它们似乎已经违反了自然定律，为了防止它从上面爬出来，女子已经给它加上了牢固的盖子。而这时它的尾巴基本已经消失，看它的样子，我已经非常肯定，就是一只小青蛙。可是这种青蛙长得太瘦小了。今天3只小蝌蚪已经进化完成，但是让我疑惑的是，这只小青蛙的颜色反而是清淡的，其他2只还是黑乎乎的，好难看。或许这2只还未进化完成。又2天过去了，3只青花瓷颜色的小青蛙已经趴在了手心里，看起来是那么的清纯可爱。没想到它们的弹跳力是那么强悍，竟然一跃跳到了玻璃上，用自己的手掌牢牢吸附在了玻璃上。这时候朋友们是否发现，它们的长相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，就是小时候我们所见过的陶瓷装饰品青蛙。看到这里的朋友们，如果你也外遇到小蝌蚪，会选择收养它们长大吗？